一次包括Intel 也是让大家觉得很震惊。之前拜登还一直跟越南夸口嘛，就是说什么啊，我那个越南你不用担心啦，我 Intel 来投资啊。这个大概在去年，然后大家就发现10亿美金讲完就破局了，哎，根本没有了，没有这件事了，没有。然后就发现说，哎 ，Intel 自己都自身难保。Intel 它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呢？ Intel 到那边要设的不是晶圆制造厂，它自己的是封装封装厂啊，连封装厂都没办法。封装厂不是没办法，是越南没电。哦，那真的没办法，缺电啊，不是缺工哦，越南是两个问题，一个缺水，一个缺电，你叫怎么办？哦，缺水和缺电，那这个晶圆这个封装封装厂吧，半导体最需要的封装厂的用电量是很大的啊，所以这个想一想。这个 Intel 想说，我已经这里也赔，那里也赔，我有需要再跑到越南再赔一笔吧？对，赔的有时候不是钱的问题，是面子问题。对啊，以后人家看到 Intel， 你敢投资吗？啊，这家是专门在赔钱的公司。Intel 最近的这个消息面都不太好哦，听说跌了，股价一天有崩26%的，然后代工业务一年亏70亿美元的，感觉就是他们方向错误嘛。技术上起不来啦，就是说他的晶圆代工哦。让所有客户抱怨连连，可见他是整个 system 就整个系统上是有问题的。那他自认我的系统是最先进的啊，你就闭走自珍吧，对不对吧？我讲晶圆厂大家都在做，可是实用最重要，你不要告诉我你有多先进。所以现在看起来哦，是蛮多的财报啦、消息面啦、地缘政治啦，来影响到现在的全球的这个股票市场。那最后。最后的希望寄托在很多传统产业跟传统的服务业，比如说沃尔玛的啦，这些什么 Caterpillar 啦，就是那个什么，就是化工业好吗？等传统行业，如果他们有稳住的话，对，有财报出来有稳住的话，那大概就是这样。如果万一他又亏了一塌屁股的，那对不起了，可能就这到底有没有衰退？科技股可能不会再跌太多，但是其他的股票。可能会跟着哗啦哗啦，可能就跌到别的地方去。好，那最近呢，财富的中文网哦，公布了世界500强，世界500强啊，还好啦，沃尔玛连续11年蝉联榜首。台积电186名，鸿海是第32名。那这份报告里面呢，中国有10家车企上榜。哦，那不错啊。对，不错不错不错。好，那这10家表现都很好，比亚迪一定其中一家。对，没错。而且在这个报告里面呢，就可以看到沃尔玛是连续11年是全球最大公司嘛，那 Amazon 重回第二嘛，那中国大陆的国家电网公司是位列第三，然后第四、第五呢，分别是沙特阿美跟中国石化。好，所以这些比较赚钱的、比较强的，还是一样，没有变啦。沙特阿美就是，他现在还是全。本来就是全世界市值第二大的公司啊，第一大仍然还是 Microsoft 啦，第二大本来NVIDIA 变成第一大，现在 NVIDIA 就没有第一大，又退回来了啊，退回来。都是上上下下啦，像巴菲特旗下的伯克夏哦，去年被排上什么世界五百强最亏最多的企业，对，结果今年。各位，这个来来去去很快的，超过962亿美元的利润，他今年是利润榜第三名，因为他去年最亏，他这个赚不少。对，他去年赚，应该说今年赚不少。对，好，那这个十家的大陆车企哦，分别是上汽啊，中国一汽、比亚迪有上榜，然后广汽，那还有吉利控股集团、北汽集团、东风集团、宁德时代，然后还有奇瑞。以及中国兵器装备集团公司是长安汽车的母公司。宁德时代不能叫车企，好像应该叫电池产业啊。对，零件企业啦，也包含零件企业，中国汽车及零件企业。不错，那中国的几个企业表现很好。我一再跟大家讲一个观念哈，经济发展不是靠政府，靠企业。那政府的角色是如何带领企业、扶助企业，好让它快速的发展。而不是给他很多的障碍或者阻挡，像美国就这样子。你 Google 还不错，哎呦，反垄断调查 ，Amazon 还不错，反垄断调查啊。对，美国其实最后会害惨自己啦。接下来我们就来看，好，当巴菲特卖掉了苹果的股份之后呢，我们先来看一下苹果的消息啊。其实
苹果 iPhone 哦，在中国的市场销售哦，从很多面向来看，越来越难，也不行了。对，也不行了。从8月1号公布的2024年的4到6月，就第二季的财报，虽然苹果的销售跟利润都有成长，但是在大中华区是同比下滑 7%。没办法，中国大陆有自己很多很强的品牌手机啊。不，就说在这场竞争里面，小米啦，消费者还是 OPPO 啊，永远就消费者永远只关心 CP 值。对对，那你看了哇，这个小米啊，手机越来越好玩，又有什么折叠式的，对不对？然后这个华为，你看哦，又可以卫星通话哦，又可以这个功能那个功能，你那个iPhone 就像傻大个儿一样、啊、那苹果这一次他就说透过 AI 嘛，那希望大家你们这些12、14的不要再用了，来换最新的苹果 iPhone 16。 他这样讲我就生气了，为什么？就表示我现在如果把旧机卖掉不值钱，那不行，我就硬我就是不买。哎，不过苹果手机真的现在手机真的卖掉都不值钱了啦。对啊对啊对啊，但是重点是这个也没办法挽救中国市场啊，因为现在苹果还在跟百度谈判嘞，因为 iPhone 16、哦、不知道有没有办法，就是说在中国可以用到 iPhone 16这个 AI 的系统嘛？我是觉得这谈判一定会成的啦，因为对双方都有利啦。嗯，那只是价钱问题而已。那如果是这个搭配了百度跟百度结合，我觉得它的前途会好一点。嗯，啊，如果是他要老是用这个其他的软体，我就觉得。美国的软体就会有问题了。对，好，未来可以怎么样呢？就是说，用户可以用 iPhone 的语音助理 Siri， 然后它可以使用 OpenAI 的聊天型的 AI Chat GPT、啊、就是说你的手机里面就可以直接使用了。好，大家期待喽。好，那再来呢？美国商务部最近又在禁了，他禁什么？最近都从软体开始着手啊，他硬体就玩不出花样了。对，禁止。自动驾驶系统使用大陆的软体，他又扯到了说国安风险啊，那不然没理由啊。对，没理由啊。他如果以前会讲说，哎呀，大陆啊有侵犯我们的智慧财产权，对，侵犯我们的专利，现在不敢讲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大陆的比他进步啊，专利也比他多啊。哎，那华为怎么办？他就杀到华为啦，因为华为现在不做车嘛，他做车系的一些软体嘛。没关系啊，因为这个东西除了美国不能卖以外，其他都可以卖啊。哦，也是哦，反正川普 也不挺电动车嘛。对，现在用不到这个软体。对啊，现在电动车也不能卖到美国去啊，摩擦嘛，对不对啊？一句话讲出重点。对啊，我们就摩擦。你要知道哈、哦，这个搭载大陆的软体哈、哦，就像那个 smoking theory 哈、哦，这美国商务部这些官员啊，你以为你这样能够伤害华为跟中国吗？还是到最后是你自己被伤害？对，因为如果有大陆软体跟你美国内部软体的竞争的话，你那内卷越好，搞不好你就会越好。对啊，像中国一样，哎，中国是内卷活下来的。中国卷到自己人杀自己人都觉得。对啊，都觉得很残酷了。对，都觉得我们真的不用这么多好这么多 AI 的公司。那你现在你美国哈，几乎怎么讲内卷没有中国那么厉害，那你最后出来的自动驾驶的软体搞不好在国际上又输给中国，肯定是输的，而且那你输给中国，你车子能够在国际上跟中国比拼吗？你在欧洲市场上你打得过中国吗？你 GM 那几款电动车行吗？或者福特未来电动车行吗？如果都不行的话，反而害了你自己。这个就是 smoking theory 的精华。哎，你也抽烟，我也抽烟，你喷我，我喷你。哎，难讲谁先生病啊！没错，所以美国就真的是自己先重伤了。对呀，因为美国对中国大陆这最近就有蛮多出口管制，你看哦，禁这个禁那个，发现哦，美国相关的美企啊，市值蒸发1300亿元，对，他自己也重伤嘛。对呀，对呀，这个不好赚哎，那么容易 GDP 那么赚，而且那个纯粹利润、啊、那更难赚哈。所以啊，黄仁勋啊，辉达 CEO 他就不止一次说，中国市场量体是无可取代呢。对啊，因为 NVIDIA 哈，如果有了中国市场的话哈，它的股价不会停留在这里啊，至少200块美元一股啊，我这样算过了，因为我很简单的算法。它的顶点130嘛，对不对？然后中国市场占它的市场至少25%嘛，那25%就它的获利，它的获利至少哈、哦、会增加25%嘛。我简单的就是会增加25%。那你获利增加25%的话，你股价从130涨到200是很正常的。
好啦，收盘之后呢，今天台积电果然稍微回血了一点啦，收在880。哎，盘整一下，盘整一下，盘整一下，有空可以剪一下。对，所以大家现在也是，每天大家都在看啊。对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刚刚讲到的美国这些限制出口的事情啊，针对中国，所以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就说啦，中方就美国恶意封锁打压中国半导体产业啊，表明严正立场，就是呢，把这些贸易科技的问题政治化。那同时也提到了，你这样也是损害了全球供应链的稳定嘛，也不利任何一方。对啊，好，我看这一波跳水应该对啊，因为中国大陆经济学家没有在研究 smoking theory， 不然拿出来模型告诉你美国，哎，谁先生病不一定。对，而且这一波跳水的这个水花哈，不晓得有没有办法像全红婵的水花消失术一样，太神了，太神，扑通，哎，没水花，哎，对，至少没水花，太厉害，太厉害，而且是两个人在跳的时候一样的情形。对啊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哈，真的大家关注的全红婵的昨天呢是决赛的跳水嘛，那昨天啊他表现真的是非常厉害，你知道吗？最后总共是12名选手嘛，那中国选手陈雨希跟全红婵，全红婵第一嘛，陈雨希第二，你知道吗？在这个跳水的分数里面哦，总有9名选手的分数，前面2名跟后面距离太远了，对，差全红婵100分以上。对啊，我觉得他们还是回家去伏地挺身。没有办法，因为你常常看比赛的话，对，你就会有感觉哦，就是说这个一二三，对，这个比赛的时候呢，哎呀，你看水花，对。哦，可能会有版权的关系哦，我们就看照片就好了，导播先不用帮我们放影片好不好？好，因为我担心有这个版权的问题哦。Okay， 不过这个水花消失哦，的确是中国的算是一个独门绝技吗？因为其实我说真的，有其他国家的选手也可以跳出水花消失，有但 是都有练，但效果没出来。对，就是说15跳有没有出现一跳是水花消失，不像中国选手是很稳，它包含看跳水很特别，其实从准备动作你大概就可以感觉出来这个人准备好了没。对，没有，因为平常你讲哈，这不是完全靠练习就可以达到了，这有点天分那个骨架那种，所以有段时间哈，这个他的教练陈若琳不是很担心哦，全红婵在成长发育阶段刚好14岁到17岁就是在发育阶段啊，会不会这个在这个成绩上啊会出问题啊？结果他克服了，这个让人我们很紧张，他克服了，所以不用担心啊。17岁的陈红婵，对，不过当然大家也运动员都是看嘛，现在是不是他人生中高光时刻了？不是，陈红婵还会有更高，他才17岁嘛，他至少还可以比好几次的奥运啊，奥运4年嘛，下一次是多少？下一次是21嘛。21再下一次是多少？是25嘛，对不对？至少还有2次嘛，只要不受伤啦。哎，对对对啊，当然有人说到29有点残酷，有点残酷。陈若琳好像是29退休嘛。哎，应该更早吧，我有点忘记了。但是呢，因为他成为全红婵教练，因为他现在其实也才30出头吧。对对，30出头岁。对对。好，那他会退休真的是逼不得已，因为他颈椎受伤了。哦，那医生警告，你再跳会有生命危险。那就不要。所以昨天的这个巴黎奥运的比赛现场，我昨天有看这个现场直播的比赛。对对。他的教练就是稳稳的，你知道吗？嗯嗯，对。因为大家对于中国选手的跳水表现非常有信心，是寄予非常高的期望。游泳池本来是都是白人的天下了，现在中国人终于把这个游泳池的抢回一小块回来。好，昨天呢，女子10公尺的高台准决赛啦，昨天是准决赛。他有4跳都是80分以上的高分哦。对，然后第4跳哇，真的是水花消失，我亲眼看的，我说哇天哪，水花呢？感觉那水花就是会没入那个水中一样，对对，就不见了。拿到90.75分，所以他最后的总分是421.05分，真的不容易。连第二名就是他的队友陈雨希是403点
零五分，两个人都很优秀，都很两个都很优秀，非常优秀。对，然后第三名呢就开始，哎，他们的这个分数就开始就拉开了，对，拉开了。哇，中国真的很厉害，他们到底是怎么办到的？第一个，我想在挑人方面哈。是真的有独具慧眼啊！全龙场不是被他们的教练啊，第一教练先看中啊，一步一步拉拔上去。这里面可以有一个人可以作证哈，就是有一个印度的一个运动明星哈，啊，当然他不是奥运的明星了哈，运动明星，他想说我们是四亿人，居然一个金牌都没有，找不到运动员，就是吧？我们到底怎么挑人的？对，哦，这是找人是一个很大的学问，对耶啊。这个中国的男子足球就是好像没找到适当的人我是找人这一关，这是中国当时找人这个人，遍寻人才这个功夫平常一讲全世界数一数二了。对，第二个栽培人才，对，栽培人才，那这个更没话讲，都是找顶级教练，像陈若琳他已经得了那么多金牌啦，他是顶级教练，刚开始人家怀疑说，哎，你是选手出身的，你又没有当过教练，你到底行不行啊？对不对？哎，证实一件事情啊，因为他刚好也是在这个少女的成长的这个阶段里面去比赛得奖的啊，对，他也是14岁拿金牌，对，更容易体会到全龙产这个年纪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，对啊。啊，这一般男教练怎么懂呢？或者其他年纪比较大女教练未必记得住这个事情，是，因为包含了心理上的一些当然压力嘛，对不对？压力的克服哈，对，而且他把他照顾了无微不至，是一个非常好的，他几乎是教练兼妈妈的啦。对啊，因为我后来才知道，其实全红婵哦，他从小嘛，他其实就离家就开始在练跳水了嘛，对对。那其实因为他的跳水学校距离他家其实是蛮远的，所以他其实很久才能够回家一趟，所以真的是教练就是像他妈一样，对对对。所以呢，郭晶晶哦，以跳水皇后郭晶晶哦，认他当干女儿，很好很好，就希望说哦，包含了也可以给他一个加油打气嘛。对对，这还是好事。郭晶晶40岁了吧？哎，差不多40岁适合当他妈妈，对，适合当他妈妈。怎么说？因为他如果18岁生小孩，郭晶晶的话，那这快到40岁就有个17岁女儿嘛。哦，差不多呢，差不多，好像还真的是可以生出全红婵哦，可以生得出来，生得出来。对啊，所以他的水花消失术真的是成为世界讨论的话题哦。不过最近有一件事倒是让大家觉得，哎，这个是谁啦？来蹭热度啊！有一个人开直播，他自称是天津首富，好说邀请全红婵当他的儿媳妇，但嫁入豪门的条件就是希望，如果我儿子打你的时候，你不要还手啊！瞬间让网友炸锅引爆啦！第一个，他真的天津首富吗？第二个，很没有水准吗？第三个没有文化嘛，被骂完之后他就不见了，那假的啦，一定是假的，我也觉得假的，来蹭的，来蹭的啦，对，不要乱蹭好不好？对，连他爸妈全红婵的爸妈，其实我觉得这个三观真的很值得大家敬佩，连他自己的爸爸妈妈他说我们不蹭女儿的名气，很好，我觉得这个爸爸给女儿很好的教育，很好的教育，就是他本身的作为就会给儿女很好的教育，就是说我们家是很平常，我们就继续很平常，他就是务农，对，那你现在很成功了啊，这个我们家还是平常这样过啊，那你女儿嘛可以有更发挥的更红更发展的一个状况嘛，对，那他的奖金啊，他的未来的这些企业的这些赞助啊，金额都会很大，但是就是教室女儿还是要维持一个比较朴素的生活啊，我觉得这个是很有理性的一个好爸爸，很多人不会把女儿当摇钱树啊，说我来当你经纪人，我带你到处跑，这个很多艺人明星选手都是这个状况，可是他们家真的是我们说非常的有骨气，那个态度啊精神都非常正确，非常好。据说当时候他在4年前的奥运呢，拿下第一面金牌的时候，那时候多轰动啊，对，然后呢有人啊要送房啊，要送车，要送钱，他们一样都没收。不过他妈妈讲的就很有趣了。嗯，他上次得金牌以后，突然间跑来很多
不认识的亲戚，不会是那种很远房的吧？不、啊，这是好事，都来跟他们家恭喜啦、啊。平常都不来往的。我有印象，我妈说：“哎、欸，我嫁来这么多年，我都不知道我们家这么多亲戚，对不对？”对对，他妈妈超幽默了。对啊，其实我非常期待哦。我记得这个跳水的决赛好像是今天晚上9点钟。嗯，对对对，今天晚上9点钟、哦、应该毫无悬念。先笔记，先笔记。对，我觉得毫无悬念了。哎，我更不用看的是。他一定金牌啊！他一定金牌，可是我非常期待他今年能不能再跳出10分满分、哦。对不起，我这个压力是不是给人家太大了？给人家太大压力，因为他表现太好了，啊、太精彩了。你这个已经到了疯狂粉丝，对，我是疯狂粉丝，太热血，太热血了。哟，他四年前、那个，你年纪太小，不然你也可以认他当干妈，认他干女儿。我不行啦，年纪太小了。他7个10，去年、不是去年上一届奥运哦，他有两跳是。7个裁判嘛，对，7个裁判都给出10分，哇！然后他跳水的比赛很特别哦，他是比赛哦，他是会有7个裁判，那7个裁判都打分，但最高跟最低的要去掉，他取中间值，然后乘以他的难度系数哦，最后才算出是他的分数。所以我们看跳水比赛的时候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为什么有一些分数被画杠杠画掉？啊，对对，没错，我特别去研究了一下。哎呀，你对统计学这么有研究啊？就是说去极端值以取公平的一个理论、啊，被全红婵影响了。但的确也是哦，你知道吗？据说现在中国大陆越来越多家长愿意让小孩去练跳水。反正跳水当然就是好事啦、啊、因为它是一个 很正常的运动，但是各位家长也要注意、啊、不要把自己的儿女认为他有这个天分，好不好？那给儿女太大的压力也不好，我也不赞成啊。钱钟铉刚好有那个环境，而且他练习不以为苦，对他很有兴趣，而且又有那种天分，然后又有好遇到好的教练，天时地利人和，那当然会塑造出这样的一个跳水的超级明星嘛，哈。还有，我看到的一点哦，其实大家如果今天晚上有看比赛的话，你可以特别关注一下。其实很多这个跳水选手他已经非常顶尖了，但因为身体结构的关系，还有你筋骨软不软，常常在就做翻滚的动作的时候呢，他们的脚其实是会稍微打开的。但全红婵他是腿是并在一起的，所以他比人家更快的时间可以完成，就是变成直的。你挺有研究的，你挺有研究的，真的是超级疯狂粉丝。你知道你要从粉丝，然后到专注那些细节，不然以前根本看不懂。哎，那个跳水你知道吗？一秒多两秒就入水了，没错没错，对，不到两秒他就入水了、欸。那是一个超高难度的一项运动。嗯，对，所以今年呢、哦，我就看得更仔细一点。对，很好，很好。好，那全红婵其实他算是自律型的。我们刚刚画面当中也看到了嘛，他很多这个练习的动作，我觉得跳水真的非常难。他又有一点结合到体操，不是因为他要练习肌耐力各方面的动作要做很多嘛？对，他不完全是整天在水里面跳啊，是他有很多的这个运动项目要做啊，所以教练你要陪着运动，你看多辛苦啊，整天盯着他、啊，对不对、啊？还有一点可以看，你知道吗？跳水的选手哦，他全程眼睛是张开的，他直到快要入水的那一刻。眼睛都是开的，对，他入水的时候眼睛才会闭起来，所以很多人都说啊，其实跳水这运动其实也是蛮伤害就是眼睛，因为他这样入水啊，眼睛这边其实没有跳好的话，很容易就受到冲击，稍微歪一点的角度是啊，就会受到眼睛啊，就会受伤，睁开到闭上的那一刹那的技巧的拿捏，那呀，那个是一个超级技术啊！对，这对我来说我很难想象哎、欸，真的、啊，那个跳水我根本从头到尾都是闭着眼睛捏着鼻子下去，好吗？你害怕10公尺太高了？我们这不叫跳水，我们应该叫坠落，就啊，然后就啪。那你是那个滑坡下来的是吧？哦，所以我们非常期待所有的选手哦都可以啊碾压这次的比赛，对啊，得到好成绩。好，那最后一点时间呢，我们来聊一下好不好？好，真正的大黑天鹅会不会是中东呢？嗯，不会啊，你还是觉得不会，还是灰天鹅，因为你第一个你已经看见了灰天鹅跟黑天鹅。黑天鹅就是说你从来没想到啊，比如说。哦哦，那个川普的那颗子弹，哎，对，那个子弹，或者以色列去暗杀那个哈尼亚，哦，这个你事先都不知道的消息啊、哦，那这对你来讲就是一个从来没想过也不知道的消息的冲击。
那现在这个事实，伊朗会报复，这个就已经是灰犀牛了。伊朗报复怎么报复？报复多严重啊？就是变成灰犀牛、啊、我跟大家做区别是这样子哦。OK， 你就知道他会报复，不可能不报复、啊。对，但会不会大规模报复？大规模报复也很难啊！哈，为什么也很难啊？因为伊朗也没那个实力啊。如果我没有记错的话。好像今天早上我看到一则消息，我没有细看。嗯，伊朗的革命卫队的空军司令也被暗杀了，在叙利亚。哇，对，所以就是所有可能有办法来报复以色列的都被干掉了。应该说以色列是笃定的哈，要把这个伊朗给惹火了，看伊朗能不能下场。伊朗如果下场的话，美国就一定会来下场。那这样一来大家都忘了以巴冲突了，现在还有人谈说以色列在巴勒斯坦怎么多残酷啊，没有了啊，真的消息面真的变少，消息就马上被翻页了，这以色列的一个策略啊，而且伊朗下场了，他可能也想要趁机啊要给伊朗挫挫锐气啊，有这个可能性，所以才会放话说我不排除先发制人，就是你还没打我，我就先打你。对，因为美国那边就一直有什么，当然媒体也报啦，然后什么情报啦，然后布林肯也说啊，快了快了，就是今天了，什么24，从前几天说的72小时24小时一定就要报复了。所以然后伊朗外交部的发言人一直在警告，他说不是只有以色列哦，任何只要支持以色列的国家都要承担后果，所以大家就没有，就是美国而已啊。对啊，没有别人了。这么重要也是，跟中国无关。对，但以色列经济是不是最近好像也不是太好啊？但一定不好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全国征兵哈，很多人很多公司就没人了。嗯啊，我举个例子，以前有一个以色列的台积电供应商，就是他固定供应很多东西给以色列给台积电的，是属于半导体材料的一种哈。啊，他现在哈连人跟工厂设备都搬到台湾来了。哦，第一个可能会被炸，第二个他人被调去当兵了。哦，了解。那这一环，这个台积电会影响到台积电的产能。嗯，因为他要找替代的一个材料去供应。嗯，他现在台积电也在伤脑筋。嗯，所以台积电今年的业绩哈，就可能会受到一定的影响啊，影响多少现在还没有数据啊。那我实现就跟大家讲，所以说你说台积电今年会很差，不会很差，因为 Intel 那台积电今年会很好啊，因为以色列的供应商，以色列是我们很重要的供应商啊，而且啊替代有点困难，不是完全不能替代，注意到这个世界没有完全不能替代的啊，可是有些东西要替代就是会有点适应期的麻烦啊。对，那这个伊朗要怎么攻击啊？了不起就是导弹，巡弋飞弹，弹道导弹就通了，巡弋飞弹。然后伊朗也没什么飞机啊，那剩下就是无人机啊。那无人机啊，就要攻哪里？以前是随便攻一下军队的跑道啊等等啊。那现在伊朗的最高领袖他说，他不会去攻损害到老百姓的生命啊，就是攻击军事基地嘛。哦，军事基地。那攻击军事基地会不会攻击美军的军事基地？哦啊，对，那美军军事不止在以色列哦，他在约旦有，在叙利亚有，在伊拉克有，在很多地方都有。那要会不会攻击到那个这个沙特的这个基地，美军基地会不会攻击到这个巴林的所谓美国中央司令部？现在美国中央司令部已经撤离了，这样伊朗会不会跟中东翻脸？中东跟伊朗翻脸？不会啊，如果打准一点，不要打到他自己人就 OK 啊。哦，他假装生气啊。假装生气会啦，哈、哦，那不过打巴黎，那巴黎知道鼻子摸一摸啦。所以现在中东局势已经变成是面子问题了，这个不打不行，面子问题，不报复不行，但是不会影响到石油的供应，再加上石油价格现在也不好啊，所以石油会大涨的几率也不高啦，哈、哦，然后所以这一场有限度的报复啊，会很有限，再加上它是面子问题，所以报复的程度不会太大。因为不可能有陆军来打，也不可能有海军，因为两方面没有靠海嘛，太远了，太远没有海军嘛，双方面没有什么海军的，以色列也没海军，这个伊朗也没海军，只有美国有海军，啊，所以现在美国做什么？做什么工作呢？他也要压制伊朗的这些报复行动，所以派了林肯号去取代罗斯福号，对，为什么要取代？因为罗斯福号上面的战斗机几乎都是比较老旧的 F18，然后这个林肯号上面有很新的 F35，
那在上一次的伊朗的飞弹攻击里面，他美国就发现到说，很多无人机，很多的飞弹拦截是有当时由 F 十五的战斗机拦下来的。嗯，那如果由 F 十五拦下，那用 F 三十五当然会拦更多嘛。对，除了这个以外，美国还准备从意大利调那个一个飞机中队过去，这飞机中队都是 F 十六的，然后或者从那个英国再调一个飞机中队，那个飞机中队是比较新的 F 十五。对啊，那如果飞机可以拦截无人机，可以拦截导弹的话，那这个以色列的这些防空系统的负担会比较小。嗯哼，那现在就是看伊朗要打什么。伊朗的导弹有不同等级的，它自身有极音速的，我们没看过。对。因为现在看过有极音速的国家只有中国跟俄罗斯，美国都还没有。伊朗说他有，那show me，我们这种军事迷很喜欢看到有这种武器出现。对，不要只是说说而已。哎，不能只是说说 啊！如果只是说说的话，就变成纸老虎了哈。所以我觉得现在看看有多少啊？问，但是其他的美国也好，欧洲都叫说，哎，你们在以色列啊，其他国家呢，赶快回国啊，不要在那边，万一被打中，我们很倒霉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才一直说嘛，这什么航空公司停飞啦，然后呢，这个各国的这个外交部呼吁啊，赶快离开，有机票就赶快走。然后伊朗可能会叫真主党、胡塞武装啊，还有那个叙利亚民兵，好朋友帮忙。但主要打的是美军基地啦，或者是以色列的军事基地。可是我认为这几个武装，胡塞武装新闻很大，可实力不强。那真主党实力是比这个哈马斯还强，可是比起以色列还是很大的距离啊。对，那个叙利亚的伊斯兰民兵，那等级更低了，就是他的轻步兵，他没有什么重武器，所以要做这种跨境的攻击，他基本上还做不到。所以我会比较保守来看待伊朗的攻击能力。再加上伊朗，我们说坦白了哈，他为一个外国人被刺杀，然后做大举的报复，让自己受损，他能力也有限啊，就是为要赌那么大吗？他也不会赌那么大。所以以美国的布阵来看，就是希望啊，你不要把事情搞大。没有，美国去拦截伊朗的导弹，同时也是告诉很多国家，就买我的武器吧，我的武器还不错。哎呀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！对啊，最好的广告啊！哎，有实战经验啊，这款武器有实战经验，而且妥善率很高。对啊，所以美国 CP 值不差。美国真的是有很多的方法可以来卖他们的军火，就是要推销 F-35。哎呀，这样一说我就懂了，我懂了。好，最后剩下一点点时间哦，来聊一下。你知道我是在球场看球的时候，我老公先问我说，哎，你知道披萨指数吗？我说我知道大麦克指数，我不知道披萨指数。好，那他讲完之后，他跟我解释了一番之后，我去看球，后面又有一球迷在跟他朋友聊说，哎，你知道披萨指数吗？我发现大家对这个议题很关心哦。对啊，现在这什么萨姆规则啦，披萨指数啦，对啊，新名词，对，那这个披萨指数都是很久的名词，是台湾没不流行而已。对，披萨指数你怎么看啊？披萨指数啊，就讲说美国国防部如果有突然间加班很多的时候，他们就很多人家就不回家，不回家的时候晚餐或者午餐啊，都要去订披萨。为什么？因为披萨吃得快，对，吃得快，马上就要加班了。那五角大厦为什么要加班啊？就是有战争。重要的战争在准备，或者准备执行很多战争的过程，所以这些官员就不能够回家啦，要加班啦，所以披萨的购买量就会大增啊。你知道最早发明披萨指数是谁吗？是谁？苏联。啊，是苏联？是当时是发生什么事情？因为他去统计啊，五角大厦对外订披萨的数量，来看看五角大厦有没有真的跟苏联要对打。啊，哦，当时候是这样子啊，所以现在是看中东有没有真的要打。对对哦，原来是显然就是，不然派林肯要去干嘛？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所以好，今天最后总结了，就是呢，美国跟以色列都预计啦，伊朗会打，但是到底会打多大呢，就不知道了哈。但一方面也是看看啦，伊朗最近几年哦，都是美国正常在呛虾嘛，带弹哦，哎，准备要拦截，来修密，然后我来卖武器，看你出什么招这样子。好，这是目前中东的局势啦。那伊朗也是，一直呛虾要报复啦，但到目前为止，好，是还没有出现所谓的72小时内的这个报复战争，还没有。通常需要准备个两个礼拜啦。哦，那还上一次也准备两个礼拜啊，上次也准备两个礼拜。嗯，那只是这两个礼拜是要从出事那天开始算起啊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。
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